今天带大家看看真实在电子厂上班一天都是怎么度过的，在厂里能找到女朋友吗？才6点30分就被闹钟吵醒了，现在赶紧起床过去上班了。哎，不管了，直接跳下去。我下铺这个大哥还赖在床上刷视频，先打点这个桶装水来刷个牙。我的牙膏明明放在这里，不知道被谁给扔了。不管了，偷偷拿室友的牙膏来用一下。蹭宿舍这个大哥去上班了，偷偷来拿他的洗头膏来洗个头。洗好了过来，这里照一下镜子，然后再过去上班。走了5分钟，走到厂门口这里了。现在他们这些是上夜班的都下班了，好羡慕啊！我们现在才过去上班。现在厂里面人来人往，有的人上班，有的人下班，还有上面的过道也有很多人，一进来就吃狗粮，真的好羡慕别人有女朋友啊！气死我了，我到底输在哪里了？为什么我没有女朋友啊？到这边看到我前面有个好漂亮的厂妹啊，她的背影好迷人，现在上去问她能不能加个微信交个朋友。7点25分了，每天都要爬楼梯。现在门口这里人好多啊，这些从车间里面出来的是上夜班的，他们现在已经全部下班了。到我的鞋柜这里了，刷厂牌把我的鞋柜打开，然后把上班穿的衣服和鞋子拿出来换上。换好衣服，7点34分要迟到了，把手机放进去了。我们上班是不可以带手机的。我现在进去里面上班了，大家拜拜。现在到点下班吃午饭了。我旁边今天来了一个厂妹，好漂亮，感觉她好清纯。然后我就主动去跟她聊天，她说话好温柔啊。现在来刷厂牌，把鞋柜打开，一看手机已经是11点了。现在很多人都从四面八方的车间里面出来，过去食堂吃饭的时间是1个小时，不可以超时。到食堂了，现在正在排队打饭。给你们看看我们食堂的饭菜，有各种各样不同的菜，好丰富啊！我打了这个排骨，10块鸡腿4块，一共花了14块。我旁边还有好几个美女陪我一起吃，但是她们好像都是80后、90后的。不管了，先吃饭了。吃完了，光盘行动从我做起，来把餐盘放进去回收处。这个阿姨的手速好快啊！吃好饭，11点30分。这是我们厂里的星巴克，我经常带厂妹来这里喝咖啡。上面这里是我们厂里的大学，还可以一边上大学一边上班。现在11点45分，很多人吃完饭都会在鞋柜旁边这里休息一会。现在短暂的时间是属于他们自己的，再过一会他们都要进去车间里面上班了。还想再多看一会手机，不过现在到时间上班了，把上班穿的衣服和鞋子拿出来换上。换好衣服，11点51分了，把手机放进去了。我先进去上班了，大家拜拜了。现在终于下班了，一出来就听到外面下雨的声音，下了好大的雨啊！现在先把鞋柜打开，一看手机已经是晚上7点03分了。下了好大雨，现在有人上班，有的人下班，都是撑着雨伞。我们这些没有雨伞的，只能在这里等雨停了才能回去。